后来讲，中国一直对咱文攻武吓，小想咱台湾这块土地。根据外国媒体报道，美国的国防部一个机密文件显示讲，美国国防部长已经调整美军的战略，甲阻止中国犯台，也有加强美国本土的防卫，列做优先的目标。要咱台湾甲美国买66架 F-16V 新型的战机，第一架已经出厂，也国防部副部长毕鸿辉甲驻美代表卢代雷受到现场去见证。中共继续对台湾文攻武吓，根据华盛顿邮报日报报道，美国国防部一份对内机密的备忘录显示，国防部长赫格塞斯已经甲合作中国夺取台湾、加强化美国本土防卫列做上界优先的目标。对台湾主要采取国际防卫的战略，甲施压台湾加强国防支出，并且在欧洲甲其他地区减少相对资源投入。有提到，未来要协调一些美国在各个地方的资源，那集中在印太区域，特别是在防止台湾被中国夺取。那他们未来会投注的资源，不管是在后勤或者是在物资、战略资源的这一个储存，这些都会再加强。陈冠廷分析，美国正在重新调整军事战略，集中资源在印太地区。咱国向美国采买66架 F-16V 新型战机，头一架战机完成组装甲7次，美当时间3月28举行出厂典礼。国防部副部长毕鸿辉也有驻美代表卢代雷拢到场来观礼见证。我想这次美方邀请我方参加战机出厂典礼，除了展示战机的产制成果，也彰显了美国政府依据《台湾关系法》以及6项保证，持续协助台湾提升自我防卫能力的一个承诺。专家分析 F-16V Block 70B 空军现有的 F-16V Block 20，动力更加强，飞行性能也增加，营造更加多弹药，备行能力也更加紧，具备高度的稳定性加成熟后勤支援体系。这个 F-16V Block 70相较于目前我们所拥有的 Block 20，它可以携带更多的弹药，它的飞行性能也会增加，也就是搭载这个4型油箱，在机背这里有4型油箱，那么它的航程可以延伸30%，所以在不作战半径大致上可以延伸到1200公里以上。国防部3日发布，查到强机一架次超越海峡中线进入西南空域，也佫有强舰7架，继续伫台海周边活动。国军运用任务机、军舰加花地飞弹系统严密监控加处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